一间饮料公司为了感谢第一线医护人员的辛劳，是捐赠5000罐的饮料，给台南大兴医疗院所，由市长黄伟哲来代表接受。武汉肺炎疫情一直在全世界增加当中，台湾第一线医疗人员也努力在对抗疫情。小一间饮料公司为了感谢抗疫前线医护人员辛劳，地点是工商发展投资促进会的陪同之下，成功捐赠5000罐的饮料，和台南市各大型医疗院所为辛苦的医护人员甲志工报完去。这次再度面对疫情，台南市也超前部署啊，157家。医疗院所持续推动视讯远端的一个审查，然后让可以提供居家隔离、居家检疫及自主管理的民众啊，安全及便利的就医服务，确保民众就医的权利啊，也保护医护人员及全体市民的安全，这个是让我们非常钦佩啊，可以超前的部署。市长韦特表示，非常感谢企业在这时阵为医护人员来关怀保元气，让坚守保卫家园的医护人员更加有体力对抗病毒，也代表医护人员以及志工来感谢企业的成绩。这个是的确是来得及时是时候，那所以说能够让我们医护人员有一个好的工作环境，能够有好的抗疫的这个防护工具。那但是精神上啊，实际上在工作的时候，我们也来看到了来自社会各地的这种支持的力量，能够让我们他们能够安心抗疫，我们全力来支持，因为这是全民的战争，不是医护人员的战争。但是工商发展投资促进会指出，在这波疫情期间，也已经下国企业办理纾困和振兴方案，让中小企业渡过难关，让台湾的疫情早日平安渡过。记者陈嘉生、齐金虎采访报道。